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是陪我走过梦里的人，是我这一辈子最爱的人。你付出了的你所有。哎呦我的妈！一瞬间有一百万个可能，该向前走或者继续疼，这痛也一瞬间有一百万个可能。有人这是高手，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女施主，女施主，我给你送茶来了。师傅，哎呀，我给你送茶来了，请喝点茶吧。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的人。哎，今天你就接到了。哎呦，除了他什么？好难的山给我笑唱啊，歌声飘给我飞飞翔，听到河上的小河啊，春天里那百花鲜，我和那妹妹把手牵，又到那山顶的头一遍，看到满山的红柳花。借钱？借什么钱？借钱容易还钱难，提到借钱都心烦。说好借钱是应急，过两三年没人提，催你一下还生气，哥们请你全当屁啊。这是高手啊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有人乞丐什么钱？知道为什么让你跪着吗？知道。为什么？因为昨天晚上你出去玩，我给你打电话发信息了。知道错了吗？知道。来说两句我好听的。你是我这辈子跑掉鞋子也追不上的男人。哎呦我的妈。啊兄弟啊，露露今天在家里的三个计划跑起来。对呀，你在说什么？客户，我保险都盯上了。哎呀，有几个妹子，七八个妹子，啊，是这个，八个妹子，七八个妹子，你以为我听不懂啊？老杨，我今天的心情有点糟糕，谁敢跟我再脸，我就给一剪刀。行走江湖，我有名号，无人不知晓啊。抽烟喝酒大波浪，是没有天条。老娘，我最近的情绪有点烦躁，我闺蜜的男友好似萧山黄子韬。哎呦，我的如意郎君，赶紧冒个泡吧。爱上了我的大长腿，还有小蛮腰。老公哭吗？我想亲亲。嗯？你说啥？我想亲亲。不是这句，上去。老公，你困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哎，哎，哎！
那你装啊，装。有。哎呀，真能听啊！我就不信我还整不了你了呢。还会吗？有人，有人，有人。谁呀？有人。谁？有人。你在他那儿。你再往后退两步。啊？谁呀？哎呀，都跟你说了，石头后边有人，你怎么那么笨呢？哎，这你都打不过。哎呦我的妈！打我干啥呀？大郎。喝酒了，我也不想做的这么绝，都是他们逼我的。夜风腾腾，今夜花纷纷，今夜雨蒙蒙。我不能忘记往日的誓言，往日的蜜如情。今夜离别，今夜无马，今夜歌声声。我怎能抛却？哎呦我的妈！把人家带上到家了，把人家带上。好嘞，好嘞。亮了吗？光阴比船大，把多少？坐那些花朵。来了，我在坐那儿。玩儿了。哎，给你，给你，给你，坐哪？你说呀？聊不起了，跑不了了。余生千山不问适合你。都不在这里。哈哈哈哈哈！